把能现、能生的那个相，啊，转变成十法界一真庄严，转变成六道轮回，那是实心干的事情，是什么？就是分别执着。是心是佛，我刚才讲的那么多话，就是这四个字。啊，我说我们全身的细胞，细胞还是大的了，细胞在分析变成分子了，分子就分析变成原子了，啊，分到最后是基本粒子了，每一个基本粒子都是阿弥陀佛，它是心变的吗？它是心吗？是心是佛吗？它怎么不是佛啊？那我这个身上所有细胞都是佛，那你的身上那些细胞是不是佛？是啊，连树木上或花草山或大地都是啊。你从这个地方你就觉悟了，哪一法不是觉悟了？法法如是啊，啊，所以佛经一开头用的“如是我闻”，那个“如是”就是这个“如是真如”啊，啊，相如其性，性如其相，性相不二啊。性是佛，相怎么不是佛呢？哪有这种道理呢？啊，所以是心是佛，哪一桩事情不是佛？我们要明白这个道理。佛是什么？佛是心，真心，不是我们这妄心，是什么？能生能现的心。啊，能变的心啊，是实心，是阿赖耶识。啊，把能现、能生的那个相，啊，转变成十法界一真庄严，转变成六道轮回，那是实心干的事情，是什么？就是分别执着。啊，第六意识分别，第七识的执着，啊，莫那执着，七识分别。啊，千变万化了，啊，这个还原观上讲的三种周变，啊，出生无尽，就讲这个意思。啊，所以叫是心是佛，没有一样不是佛。用这个心来持名，来念佛。是心作佛啊，怎么作佛？念佛就是作佛，念菩萨就是作菩萨，念阿罗汉就是阿罗汉。那我们现在这个世间人念什么？脑子里所想的是念钱呢、啊、念财色名食睡呀、啊、他念这个，哎，念这个就变这个，念什么变什么，跟万花筒一样，念什么变什么啊，那这就不是佛了啊。财色是什么呢？给诸位说，财色是恶鬼，是地狱。为什么？你起了贪心嘛？啊，贪心就是恶鬼，嗔恚就是地狱，愚痴就是畜生。愚痴是不了解事实真相啊，叫愚痴啊。
啊，现在这个世界几个人把事实真相搞清楚？我们要不学大乘经教，我们就无法脱离愚痴。啊，只有大乘佛法这些经典的时候，才帮助我们破迷开悟啊！啊，我们这个悟不是正悟，是解悟。啊，我们明白了。啊，为什么没有正德呢？这没放下了。那真放下是什么境界呢？刚才我讲的，真放下的时候，念念是阿弥陀佛，不是我们粗念细念。啊，是信念，啊，念念的那真觉悟了。啊，那个境界里面没六道，没十法界。啊，那个境界是诸佛如来的十宝庄严土啊，啊，我们叫它做一真法界。一是真的，二就是假的。你看《华严观》里面，贤首大师这篇文章，啊，第一段一真，那是真的，自性清净圆明体，自性清净圆明体是心呢。是佛不二啊，心跟佛是一不是二啊，其二用呢，其二用啊就变了啊。这个二用是什么呢？宇宙出现了，万物出现了，我出现了。啊，我是正报，除自己之外，所有一切的环境都是依报。啊，依报里头有人死的依报。啊，人死环境、物质环境的依报。这个一真庄严呢，一动念头一真庄严起来了啊，这个起来说没变啊，都是自信现的啊，所以能现能生啊，没有变化，这就叫一真法界啊。可是一起分别呢就变了，诸位要晓得，分别心起来的时候，十宝图就不见了，出现了什么境界？四圣法界，就十法界的上面的四层啊，有分别，没执着啊，稍稍有一点执着啊，执着是我想控制它，我想占有它啊，有这么个念头，四圣法界没有了，不见了，又出现一个什么？六道轮回出现了。这六道怎么来的？执着来的。啊，所以六道里头，妄想、分别、执着全有。啊，四圣法界里面有妄想、有分别，没执着。啊，诸佛的刹土一真法界里头，有妄想，没有分别，没有执着，执着害死人呐！啊，你这活在世间，为什么活得这么苦啊？就是执着，执着没有了，你在这个世间呢，你有乐没有苦乐？啊，你就离苦得乐了。阿弥陀佛。
佛阿弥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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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佛阿弥